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再看到现在这个印度的甲亢姐哦，他说这个北京啊能够做到这个空污的这种管制，那为什么印度新德里就做不到呢？我们来听听看他怎么说。United Nations calls clean air a universal human right. Yet in Delhi, clean air feels like membership to a club, accessible through money, geography, or luck. And it's not like there's no solution. Other cities have done it. Beijing has done it. So has Cairo. Even Indian cities outside the Indo-Gangetic belt have seen gains, but never Delhi. Delhi blames other states, politicians blame other politicians, farmers blame policy, and everyone blames the weather, as if nature is running some secret anti-Delhi campaign. Delhi does not have a pollution problem. Delhi has an accountability problem. 好，就这个空污的问题哦，印度的这个甲亢姐啊，要印度来学中国。另一方面看到的就是哦，这个巴基斯坦的海军哦，将在2026年要接收中国制造的这个潜舰。那这对印度来说是意味什么呢？现在有观察人士分析说，此次交付呢也显示哦，中方已经克服了潜舰建造的重大技术难题。那印度呢，在印度洋的主导地位呢，可能也会受到考验。那另外包括了像这无人系统啊、人工智慧啊、先进的电子战系统啊，跟新兴的技术呢，正越来越重要。所以啊，巴基斯坦的海军啊，正在专注这个领域，而且探索要跟中国来做合作。好，再来看到就是30亿美元采购印度战机是谣言。现在啊，亚美尼亚防长啊亲自说明，说这些都是印度媒体啊在炒作，大搞乌龙，根本没有跟印度做任何接触啊，也没有达成任何的协议啊。所以印度现在看起来好像也被倒打了一把。那另外一方面看到，像川普缺席了南非 G20 峰会之后呢，现在国会啊要嘲讽莫迪。现在呢，莫迪已经先前3次避开跟川普会面了。那印度的这个国大党的通讯总书记他怎么说？他说，既然川普已经宣布不会出席的 G20 峰会那我们可以肯定，这位自封印度教的圣人本人将会亲自出席。那现在呢，这个川普称印度大致上已经停买俄罗斯的石油，暗示会要访印。那如果受邀的话，明年会出访。川普说呢，如果美印贸易谈判顺利的话，印方呢大致上已经停止从俄罗斯购买石油的话，如果莫迪真的提出邀请，将在2026年会访问印度。好，再来看到的是现在呢这个奥地利匈牙利的这个总理跟美国谈判，结果先讨好川普。我们看看这个画面。This war would never have happened if I were president. It's stupid that it happened, but it did happen. I inherited the war, and I think we're going to get it ended. Not too distant future. Mr. President, yes, please. So no question that if that time the name of the United States president would have been Donald Trump, there would be no war between Ukraine and Russia. That's clear. 好，匈牙利总理奥班呢说，毫无疑问如果那个时候指的是俄乌战争之前，美国总统的名字如果是川普的话，那就不会发生战争了。哇，这句话已经听得川普龙心大悦，非常爽。所以呢，他这个奉承到位呢，现在川普也答应他了。允许匈牙利买俄油，毕竟他们没有港口，我就赏给你。这个他们没有港口了，没办法像其他国家一样轻易的进口能源。虽然匈牙利是伟大的国家，但缺乏海口确实有困难，所以呢就允许他们买俄罗斯的油。那现在呢，另外一个大家有样学样吗？现在阿根廷的总统在海湖庄园跳舞。他跳什么舞呢？跳出了 YMCA 大家看到画面，哇，手舞足蹈，后面就是美国国旗，跳得非常开心。这个是阿根廷的总统在海湖庄园，在保守派的政治行动会议上面，晚会上跳起来的川普之舞，伴奏还是 YMCA 这首歌。那在此之前呢，川普也向阿根廷资助了400亿美元所以呢，这个有向川普示好的都会获得回报。好，那在提振那个阿根廷牛肉价格的努力失败之后呢，现在川普矛头指向了美国肉类生产商指责他们你们才是推高肉价的这个元凶他说现在已经要求了司法部立刻开始展开调查这类的加工公司，这些公司呢透过非法勾结、价格操作和价格控制来推高这个牛肉的价格。好，那另外一方面看到的是这个中国品牌现在进军拉美，什么品牌呢？比亚迪的电动车。现在巴西的总统搭比亚迪的电动车抵达气候峰会，那为什么《纽约时报》会感慨呢？我们看《纽约时报》怎么讲，他说巴西选择中国车企比亚迪制造了电动车的作为总统鲁拉跟其他国家领导人的官方用车。这个现象呢显示欧美车企在艰难转型，而且电动汽车生产时呢，中国已经凭着先进的技术跟具有竞争力的价格占了优势。
好，那看到中国品牌呢进军巴西，现在中国技术呢如今是世界上最好了，包括了这个蜜雪冰城啊、滴滴啊、比亚迪等中国企业在巴西扩大投资还有业务布局哦。巴西的年轻人普遍认为啊，中国品牌比美国更有创新力，对中国品牌呢抱持了正面态度。好，再来看到巴西现在20多个工厂，20多秒就可以做完一部中国手机哦。中国品牌的手机啊，凭借着深度的本土化营运跟差异化的策略，逐渐扩大在巴西的市占率。那根据了解呢，投产的这个2条生产线啊，月峰值可能是10万台，那一年可以生产120万台手机，平均每22.5秒就会有一台手机可以完成，所以速度非常快。那中国的手机呢，现在也火爆拉美市场，那所以它的手机呢，在秘鲁的市占率已经高达了70%左右。好，先请教彬哥，彬哥你怎么看这个甲亢解要印度来学中国？对，甲亢解最近好像突然转性了，以前都是什么都是印度世界第一，现在突然之间开始会检讨起印度来，觉醒了吗？对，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这也是好事啦。对啊，就是他山之石可以攻错嘛，印度本来就有很多地方可以改进的，那他们愿意提出来，我觉得对印度人也是一件好事，让印度人民仔细去思考，是不是有一些地方可以做得更好的。那至于说这个亚美尼亚会去跟印度买战机，我一听就知道这绝对胡说八道的事情，不可能。因为虽然他说要买的是这个苏凯30啊，但是苏凯30印度其实只是组装它关键的技术还引擎全部都是俄罗斯来的，所以他哪有资格去卖这个东西？他亚美尼亚如果真的要买，他去跟俄罗斯买就好，为什么要去跟印度买？舍近求远，这听起来就是莫名其妙。那当然，这本来是印度的媒体在吹嘘说印度制造。这个又在这个战功显赫，在国际上攻下一城，但是这个听起来显然是不太可能的一个事情哦。是，那我是觉得印度虽然一直以中国大陆为假想敌，他一直认为他自己能够追上来。那过去也曾经有人预测说，因为印度现在人口是世界第一嘛，对，那以印度的发展速度，它应该很快就会跻身世界前列，甚至是世界最强的经济大国，未来有可能。甚至还有预言曾经说，未来整个世界都是印度的，全部世界都印度的。对，那当然我是觉得这些预言是有点夸张，而且更重要的是什么？就是以印度目前现行的体制，如果不做重大的变革的话，老实讲，印度恐怕不见得会持续成长下去，甚至可能它的经济会开始收缩。是，其实很多经济学家都预测到这一点，因为印度表面上是一个大国，世界人口第一，可是实际上它内部其实分散成无数个小国，每一个地方的制度都不太一样。然后莫迪的号令其实也没有办法贯彻到整个印度去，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印度没有办法改变它的体制的话，它要追上世界各国其实是有困难的。现在当然因为它人口够多，所以它的经济地位现在也慢慢越来越高。可是问题是，它要持续下一步的进展，恐怕有它的困难度。那至于说，川普这个人就是喜欢人家捧他嘛。那实际上他也知道，你要完全禁绝匈牙利去买俄罗斯石油，对他来讲太困难，办不到。对，因为匈牙利也不是什么有钱的国家，然后你叫他舍近求远，不去跟俄罗斯买，去跟世界其他各国买，那就是让匈牙利的经济遭受重创，他也不可能去做这种事嘛。所以我觉得川普去放过匈牙利，我觉得是明智的，因为你强人所难，其实对美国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好处。那这个对美国未来去把他的手逐步再重新升为东欧，其实也是有帮助的。其实很多东欧的这些国家，并不是他真的多喜欢俄罗斯，而是因为西方过去一直没有给他好脸色看。那在地缘政治的关系上面，他也不得不去仰赖俄罗斯。可是如果西方能够给他伸出援手，甚至多给他一些帮助的话，他也不是一定要完全倒向俄罗斯的。我觉得这个川普自己可以去思考。那只是说，现在你也可以看到，中国大陆的品牌在全世界各地攻城略地，而且看起来成果是不错的，包括在欧洲，包括在巴西，它的电动车都获得了惊人的成长。是，那甚至最近我看到一篇文章写说，未来搞不好那个特斯拉会不再生产电动车啊，特斯拉不生产电动车，对，因为可能竞争不过中国大陆的这些电动车品牌，因为它的利润可能会越来越降低，那在价格上它又没有办法去跟中国大陆的电动车竞争，所以当然这会不会成真不知道，但这个一定对美国跟整个西方的制造业来讲是重大警讯，是因为他们如果还用过去的方式去思考、去生产的话，
那他们恐怕真的会竞争不过中国大陆，那他们必须要想出一个新的方法来，欧洲才能跟美国才能保持竞争力。好，请教李大中老师。对，因为这个匈牙利总理奥班跟川普这个相谈甚欢所以这个场面其实大家不陌生因为从川普2.0到现在，的确很多国家可能蛮多的，对川普就是应该是说想办法去，有人说是奉承，对，有人说是投其所好，那这里面呢，匈牙利算是成功的。我们刚刚看到画面里面，因为川普讲过好多次，假设他是当美国总统那时候，俄乌战争打不起来，那这个匈牙利总理奥班不是一个怎么讲政治的新人他是常青树，在匈牙利已经是5任的总理了，老江湖了，老江湖非常懂，所以他马上附和。所以这一次大家最意外的地方是川普说我理解你是内陆国所以你的能源进口成本比较高所以我们豁免你1年，因为川普到处讲说大家不要卖这个能源给俄罗斯，是对中国大陆施压，同时当然是更对印度施压，但匈牙利展现出高度的一个同理心我知道你的状况，你们很辛苦，豁免你1年。当然匈牙利也是投桃报李，说我还会买更多的以后的美国的能源产品等等。那为什么这个匈牙利在能源上这么依赖这个俄罗斯？其实没有办法因为它的地理的环境就是如此，它天然气大概有80%多靠俄罗斯，那石油60%多还有核能的燃料可能大部分就是靠着俄罗斯。所以过去在欧洲内部包括俄乌战争爆发之后，其实因为一样，匈牙利也是用这种理由要求豁免。那最后欧盟在很多地方也是给他豁免，因为有些不得不的考量，因为你要达成欧盟要达成对俄罗斯的这个制裁，其实大概要一致决。那匈牙利还是有1票的否决，所以在很多的状况之下，匈牙利还是拿到他所要拿到的。那匈牙利在为什么川普这么买这个奥班的账其实他们有些地方是类似的，都属于有点是右派的民粹，有点是右派民粹，而且他们在政治上有些地方是强硬保守，还有很多想法上是非常的雷同，比如说反移民，他非常在意非法的移民，而且对于这些性别这些议题，其实两个是非常非常的近似。那奥班还有一点，他也是传统上的欧洲怀疑派啦，他不是很怎么讲，很支持欧洲进一步的统合下去，而让部分国家就主权可能要有所这个减损等等等等。所以很多地方我认为他跟川普是惺惺相惜，所以就跑出了这一步这个川普非常的豁然大度对匈牙利表现出，你也可以说双标，但是就是两个看起来就是惺惺相惜。但是奥班当然不是第一个。但另外一方面，我们也看到很多国家的领导者也尝试用这样的方法去对川普，但不见得能够成功。包括目前最明显的还不是印度，因为刚刚讲印度可能还会有一些缓和的空间。加拿大到目前为止，也不能说加拿大是投其所好，但是大家回忆一下，去年川普胜选之后，当时的加拿大总理小杜鲁道，他几乎是在第一时间就跑到川普的海湖庄园。谈来谈去，谈到最后是不欢而散。是川普面对镜头这样讲，加拿大应该成为我的第51州。那现在换了一个新的总理那现在加拿大新的总理看起来，即便是他也见了川普，但是在很多议题上其实就是赤裸裸。川普说不想放就不想放，该争你的东西就争你的东西，因为你让他很多地方觉得没有面子。包括那个所谓的那个运用雷根的那个广告，花了7500万美金，加拿大的这个安大略省的省长。所以说以加拿大跟美国而言即便是加拿大也做了很多的努力，可能也做出某种程度的善意，说这广告撤下来，我希望再谈。但是川普短期间之内气没消，就不会回到谈判桌上。是，好，请教舰长。不要随随便便的对于中国大陆进行这个禁运或制裁。我们之前看到了美国，无论是对于晶片或者是对于这个光刻机都这样做了。这样做的结果，也就是惊醒了中国，必须要自力更生。当中国大陆自力更生，突破各种的障碍的时候，对不起，那个就是西方国家的灾难就来了。现在我们所看到的也就是这一个巴基斯坦要买的汉格尔级的这个潜舰。这艘潜舰呢，它的排水量3600吨，在中国大陆它叫做麒麟级那这一艘潜舰呢，其实
之前呢，我们国内有非常多所谓的学者专家，各种不看好，各种笑话。为什么？因为其实他在2010年的时候，其实他原来使用的这个推进器是德国的 MTU 引擎，可是德国开始对于中国大陆禁运，也就是制裁。可是你这又惊醒了中国大陆，中国大陆现在开始自制这一种潜舰专用的柴油引擎的时候，对不起。我们刚刚讲到的汉格尔级就是一个代表啊，而且其实呢，它已经下水了，也就是我们之前这是去年7月的照片，我们就可以看到对比啊，那个7000吨的这一个，就是现在大家在怀疑解放军可能有的这一种中型的这个核动力潜舰的时候，在同时我们看到了，就看到了汉格尔级的这一个。潜舰，这艘潜舰呢，其实它是柴电潜舰，但是它有绝气推进系统，而且它还有吸音瓦。那它如果可以让现在无论是巴基斯坦或者是未来的泰国觉得满意的话，也就是它的有关于吸音的部分以及消音的部分，其实事实上已经得到了一定的成果。另外，巴基斯坦来个更狠的。那个也就是93阅兵的时候，我们看到了这一个鹰击17啊，这个鹰击17它的技术来源是什么？是东风17啊。我们来看看它前面是不是都有一个相同的一个乘波体呢？现在这个巴基斯坦要求这个，也就是在这个汉格尔级的潜舰上面，也必须要配备这样的一个那个弓箭的。反舰的这种飞弹，所以我们这样讲啊，也就是当中国大陆它的装备其实是价廉物美的，包含我们刚刚讲说，从这些年轻人最爱的这些什么蜜雪冰城啊，或者甚至我们看到他们的这个外送啊，其实他们的外送真的很厉害，什么都送啊。那当然台湾也有，但是相对于运送的速度以及品相的话啊，我们看到的美团啊，或者是饿了么，这些其实都是赢过我们国内的厂商的。我们国内需要继续加油，同样的海鲲也要继续加油，要潜得下去才行啊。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回来继续讨论。欢迎回来，新闻大白话，我是罗旺哲。再来看到现在啊，福建舰啊成为全球的航母范本了吗？现在呢，央视报道说这个100年里程碑啊，福建舰入列震撼全球了，引发大家关注。那这个也是中国首艘的超级航母，吨位啊是世界上最大的常规动力航母。好，那现在呢，它的常驻地点公布了，中国大陆的海军发言人说啊，这个满编上舰啊不会太久哦，包括了这个舰载机呢是这个航母的战斗力核心啊。那同时在建造的同时，包括歼35啊、歼15T 啊、歼15D 等这些战斗机啊，还有包括空警600这些战斗机呢，都有些配套装备的研制试验。那现在工作呢也按部就班的正在进行规划当中。那现在呢，它的这个弹射一架飞机啊，大概只需要1分半而已哦。所以呢，那个舰载机啊可满油，然后弹射起飞。那也可以让这个歼15战斗机呢，那满油满弹起飞，那航程更远，作战半径更大，火力更强。好，那现在美国也可能也开始紧张了，现在美国开始忧心了。现在中国大陆啊发展武器，海啸来袭，美国情报跟得上吗？哦，甚至包括陆海空战略核三角。那现在美国的有学者说了，中国庞大有增无减的现代武器啊库存，可能对美国的情报收集成为挑战。那美国的情报部门呢，可能在新武器的系统上面呢会措手不及。好，另外一方面也看到的是现在锁定的这个中国卫星担心航母遭到锁定的，像美国公布了3个反太空武器，那太空的军事现在军事化升温，现在打出这样的情况。那五角大厦呢正在跟这些部署2款新型的软杀伤的反卫星系统来锁定中国的卫星。好，另外一面也看到现在波音又出事了，我们看这个画面这个是美国的这个货机坠毁导致14人死亡。那美国的这个运输的安委会呢调查这个人员纰漏，出事的货机在起飞滑行跑道的过程当中呢，突然左翼燃起一大团火光，那左侧引擎呢跟机翼脱离，
那机师在驾驶的过程当中呢，这个铃声大响25秒之后，试图控制，但是飞机大家看画面还是仍然落地，所以造成了14人死亡。那目前已知的事故机是1991年交机了，机龄34年，曾在德州的一家维修厂大约大修6个星期之后呢，直到10月中才出厂做执行的服务。那现在呢，这个波音的这个情况，现在美国2家货运航空还接受波音建议停飞麦道11型的这个货机美国联邦快递公司呢，跟美国联合包裹运输的服务公司宣布接受波音建议，停飞各自旗下的这个麦道11型的货机。好，那现在印度航空之前这个造成241死亡的这个坠机事后呢，现在暂停3架波音飞机的营运，来做全面性的调查。所以呢，这个等于是在动荡了几个月之后呢，发生了4起的大事故。那波音的效应呢，现在也出现了吗？现在包括乌兹别克还有塔吉克等2家国家的这个航空公司本周宣布要订购这个波音飞机总订量数为22架。那这些订单呢，也象征美国对波音飞机的承诺，而且这个订单呢，2份订单呢，均在 C5+1 的峰会上面签署。可是像波音不只要做这个货机或是客机等等，现在连战斗机都要出现了吗？波音公司呢，已经开始建造 F-47，就是美军的第6代机，也是下一代空中优势的战机的中标机型目标是在2028年要进行首飞。那个 F-47的具体的单价呢还不明确，但是根据美国的这些空军的军官表示哇，非常高，这个每架的价格要3亿美元。3亿美元是单价 F-35价格的3倍。那你现在看中国大陆的，包括歼36、歼50已经在秘密试飞了。现在川普急需要靠波音制造第6代的战机来迎头赶上。好，先请教彬哥，彬哥怎么看这个福建舰的情况？福建舰成军当然对中国大陆来讲又往前迈进了一大步，而且过去它的这个航母只能滑跳起降，所以它不能满油满弹。那这样子对它的作战半径也好，整个火力的打击也好，当然是削减很多。是。那现在在这个福建舰上，终于可以靠电子弹射，那当然它的战斗力就大幅增强。而且这个福建舰的电子弹射，它居然是大到预警机，小到无人机，它全部都可以弹射。所以这个变成以后福建舰的任务可以非常多样性。这个对它的竞争对手来讲，当然会造成重大威胁。所以美国一定会密切关注福建舰的整个进展。那我们现在也在看它这个歼35，它如果入列的时候，它在航母上起降的状况，还有形成的战斗力到底会如何？那对中国大陆来讲的话，它这几年感觉上就是军武大爆发，各种各样的新式武器层出不穷，而且进展速度非常非常的快。这个对美国来讲，当然会形成很大压力。那他们也试着想要在各个方面去反制，比如说在太空上面，他们现在新发展的这2种手段，其实就是用干扰卫星讯号的这种软杀伤的方式，想要让中国大陆的卫星失去作用。那这个他们应该是已经快接近成功的边缘了。那实际上中国大陆也在研制类似的东西，双方其实都知道要在战争如果真的打响的时候，干扰对方卫星是非常重要，因为先把对方打瞎了，你接下来就很多事情就比较好操作，不会被人家看得一清二楚。那至于麦道11这个货机我其实都很讶异，它到现在还在飞，因为当初这个货机出来的时候就卖得不好，大家就对它的整个设计整个诟病连连，所以它总共只卖了200架，然后后来卖到结束了，还波音接手又制造了一些，然后就没有再卖。那到现在已经30几年了，这个飞机还在飞，所以这次出了这个事故。很明显的看起来是维修的，这应该不是人，就是机组员的疏失，应该是在维修的出了什么状况？因为怎么会整个引擎直接掉下来？操作失误了，这应该不是操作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个飞机完全停飞是对的，对啊。但是问题是，波音这几年真的出了事故出的太多了，对，就是各种各样莫名其妙，什么半空中门飞出去的什么奇奇怪怪的事情，还要建战机，有可能是有可能因为波音就是美国最大的航空公司之一，航空制造商之一你不给他做也不行那可是问题是，就是波音第一个在全世界范围内，现在大家对它的制造能力还有维修能力其实是普遍存疑的。然后它的设计到底是不是有重大缺陷，其实大家也在诟病。
那你说中亚这些国家虽然跟美国下了订单，对，可是你看哦，总共这么多国家加起来不过才22家，中国大陆一个国家买的不止220家，但是中国大陆现在跟美国战成这个样子，它未来还会不会继续买波音？会买多少？其实都是大家很关注的。那至于说 F-47现在造价如此之高，要达到3亿美金一架，对，好贵哦。如果真的价格这么高的话，那美国势必不可能用1:1的方式去替换现有的战机。那请问一下，这个战力的空窗要如何弥补？而且它到底是符不符合未来战争所需？其实现在一直有一种论战，就是未来的世界真的还需要有人战机吗？是不是用无人战机会更好，会更有效率？其实这些都是要看未来的整个人类的发展走向。好，请教舰长。其实我们刚刚讲到说，福建舰已经成为了这个全球航空母舰的范本，但是这个范本很难追求。为什么？因为航空母舰打击群除了航空母舰之外，它还有整个打击群的部分。打击群不是你造的船的吨位大就可以了，你上面的各式武器，也就是我们所看到的中国大陆055万吨驱逐舰，以及那个052D 7500吨的这个飞弹驱逐舰，那其实这个都是必须要跟得上，你才能够制造这个航空母舰啊。但是中国大陆所建构的这一个标准是什么？也就是电磁弹射系统未来可以弹射那个歼35的5代逆中战机。这个标准，对不起，美国到现在还不能达到，因为也就是美国它的一个福特号的航空母舰，目前来讲，它只能够小规模的弹射，可是它不能够直接的投入这个服役，也就是福特号弹射 F-35，而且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什么？中国大陆它的论文已经在论证如何基于直接力的飞翼布局舰载机的一个精确着舰的控制，这是什么意思啊？这也就是他们已经在讨论如何的让6代机可以降在这一个中国大陆的航空母舰上，也就是他们现在已经在论证这个，而且他们论证的过程当中，以他们的降落来讲，他这里虽然画的很简单啊，可是他的论文中间，他讲到说他们的误差是以公分级所创造出来的，所以现在我们看到这个速度，中国的这个速度其实跟闪电一样，美国那个他跟不上，那而且呢，他跟不上也就算了，还碰到这种总统级的军盲，他还要把这一个电磁弹射改为蒸汽弹射。其实川普真正不晓得，也就是电磁弹射这本身是一颗科技树，它可以做很多的一个武器的投放。例如说，我们来看中国大陆的论文，他们未来的飞弹要用这一个也是用电磁来做初始的弹射，弹射之后再用 booster 那个推升，那也就是以现在的飞弹用电磁弹射射程就会变得更远。那大家不要认为这只是论文，它连图都已经画出来，也就是它的发射架都已经出来了。而且我们大家不断的在讨论说有关于电磁轨道炮的部分，电磁轨道炮也是其中之一啊。也就是说，在这些论文里面，很多篇的论文都讨论说，中国大陆对于它的这个电磁弹射呢，其实不是只有弹射而已。那对于火炮，其实它也已经完成了。那至于说大家现在对于电磁弹射有很多的疑问啊，说中间的间隔是多少？这篇论文有，其实他说几秒到几十秒，我们算99秒好不好？99秒就是1分39秒，它就可以完成备变第2架弹射这件事情。美国美国海军的航空兵看了应该流口水。好，请教李教授。对，因为有关于这个美军的第六代战机嘛，因为目前当然我们知道说波音这几年波音737 MAX 还有最近刚讲的这麦道11的客机有一些状况但是理论上应该还不至于对6代机有太直接致命的影响因为主要是这个波音在这个战机制造部分还是有这个波音的防务所谓的
BDS 来负责啊。当然，刚才有特别提到说哈，每一架的造价是天文数字，是3亿美金这么多哈。因为原始它就是要来取代大概目前有180架的 F-22啊，但是它也承载了好多这个美国空军还有美国政府对它的一个重大的付托。那其实它是整合在一个叫做 NGAD 啦，下一世代空中的优势计划里面的这个有人机叫做6代机，那还有所谓的无人机，还有先进的这武器系统，有新的这直管通信系统。那至于为什么是 F-47第6代战机这个名字，大家应该还有印象，是今年3月份的时候，川普政府公开宣布的。那由波音防务拿到这个主要的合约，大概几百亿美金未来大概还有更大的一些订单跟合约在里面。稀土真的是中国大陆非常强的一个手段啦。我们来看到现在美国政府是持续的停摆当中，那么人民的生活也是在水深火热。我们看到现在政府已经停摆39天了，亚特兰大机场呢误点逾5.5个小时，那这2天呢总共取消了1330个班次，就是因为没有航管人员了，大家都没有薪水了。好，那现在呢，因为美国联邦政府停摆，欧洲的美军基地雇员也是没有薪水可以领的哦，不只是美国境内啊，竟然是连国外的美军也都没有钱领，甚至呢，部分的驻地国政府暂时来代垫薪资，希望之后美方呢可以补偿下来。那现在呢，就是因为政府停摆了，导致于这个粮食补助也都领不到。不过呢，现在最高法院是准许了。美国的最高法院7日裁定说，允许川普政府能够暂时扣留约40亿美元的资金，可以用在原本11月全额补助的补充营养援助计划。但是啊，民众已经等这个食物的援助计划等了好久了。现在呢，这个 SNAP 计划呢，覆盖大约是4200万人，其中大多数都是收入低于贫困线，数千万人是再次濒临断粮。而白宫的经济顾问哈萨特也说啊，现在政府停摆已经开始对经济造成了冲击。好，这个政府停摆已经破纪录的长了。那现在这个两党有没有打算要解决呢？我们来看到川普他现在是出招喽。美国议员们呢是在周6齐聚讨论预算案，希望能够达成共识，解决僵局，但是最后还是没有进展。共和党跟民主党团是围绕平价医疗法而起的争端迟迟未解，而川普也放话了，他说呢，这个平价医疗法，也就是俗称的奥巴马医改的预算资金，直接普发给民众，不用透过保险公司，让民众自行购买更优质的医疗保险，这有没有用呢？不太晓得。而现在除了这个政府关门的影响之外啊，物价也是一直在狂涨，尤其是牛肉的部分。现在呢，川普要求呢，司法部去调查肉品加工业者，因为他认为美国的牛肉一直在涨价。他认为呢，大多数呢由外国拥有的肉品加工公司呢，是透过非法勾结、垄断和操纵价格去高抬牛肉的价格。而现在啊，肉品的价格上涨，都增加了美国家庭面临的生活成本压力，而这一点呢，也被视为川普共和党本周在多场选举失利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共和党现在都开始面临了选举的压力。现在甚至这个共和党内的自己的议员都觉得好像要跟川普来保持距离了吗？这是 Politico 的杂志分析，他指出，虽然川普一直就第3次竞选总统来发表遗言论，但是共和党国会议员们深知川普不会再次竞选总统，他们开始意识到啊，过分的跟随川普一敌不是一个好的想法。而现在川普真的是一个头2个大，他也累了吗？我们来看到这个画面啊，这个是川普呢在白宫的记者会上面，竟然被拍到他打瞌睡哦，对抗这个瞌睡虫20分钟的画面全部都被拍下了。那么加州州长纽森就反嘲他说，这个瞌睡糖回来了，因为过去啊，川普就是在嘲讽拜登瞌睡桥，现在也被说他是瞌睡糖。好，除了这个川普真的是面临了很大的压力之外呢，他也去扫荡移民，结果现在可能惨遭司法重击。这个是美国国土安全部的官员和白宫的官员透露说，政府呢
正在收购原本为亚马逊等客户设计的一个大型仓库，要把它改装为移民驱逐前的激流设施，而这个举动呢，能够大幅去扩增政府的基容容量。随着川普来加强打击非法移民哦，目前呢，这个 ICE 拘留6.6万非法移民创新高，数字可能还会再继续的创纪录。好，他要打击这个移民，现在甚至就连你移民的审查，他也要管你健不健康哦。我们来看到，这是川普政府，他最近又发布了一个极具争议的一个新指令。他说呢，他要扩大外国人申请赴美居留签证时的健康检查范围。他要求签证官员在评估申请人是否构成公共负担时，必须要将非传染性的慢性疾病来纳入考量。也就是说啊，如果你有糖尿病啊、心脏病，恐怕都会被拒绝，甚至太胖也不行哦。不过呢，现在这个川普之前是以暴力镇压为由呢，去派遣这个国民兵嘛。现在啊，美国联邦法官7日裁定说，川普呢向波特兰市来派遣这个兵是违反了宪法，并且颁布永久禁令，禁止联邦政府在该市去部署国民兵。哇，可以看到川普好多的政策都开始被打脸了。难道现在川普呢，在美国国内已经也是故人怨了吗？我们来请教杨教授。各位，美国总统啊，他最多只能做2任，但通常看到过去啊，第1任总统上来之后啊，他的期中选举，就是上来之后大概隔将近2年哦，川普是今年1月20号就任，明年年底的11月左右就会是所谓的期中选举，那就会选举州长、1/3的参议院以及所有的众议员，哦，这在就是州长跟中央的部分，这叫期中选举。过去的经验哦，大概他都会跛脚，大概这个就是总统蜜月期过之后啊，他一旦可能做得不好的时候啊，大概就是他的反对党可能会在，尤其是众议院会取得多数。我觉得这一次明年美国的期中选举，川普失去众议院掌控可能性非常高，这是为什么现在会关门，也以及这个关门会延伸影响到未来这个选举很大的因素。为什么现在会关门？美国的财政年度是每年的10月1号到隔一年的9月30号，它不是从1月1号到年底，它是从10月1号开始。日本、韩国是从4月1号开始，所以每个国家不一样。所以在9月30号之前呢，它是新的隔一年的那个就是所谓的拨款法案，就政府的这个预算，参议院、众议院都必须要同意，总共有12项，其实内容很多。那如果说它有1项或2项不能通过，它都会通过一个临时性的这个拨款，然后呢就可以不用政府关门。但是你就看到了历史上就好多次，川普现在已经是第3次碰到，而且通常大概1个礼拜、2个礼拜，大家会去协商一些问题，会让这个政府的预算能够赶快拨款，因为影响到的好多人，尤其是影响到公务员，甚至影响到美国的军队，这次都影响到，而且这一次最长，已经将近40天了。那为什么这一次影响很大呢？因为民主党说你共和党要砍掉那个奥巴马健保，就是 Obamacare， 也就是他针对这一些低收入户，还有部分的自雇商，你可能可以采取比较少的保费。那川普很不喜欢，要把这个给拿掉。他7年前就要拿掉，但这一次呢，他就是坚持要拿掉。坚持拿掉会造成大概起码可能800万到2000万人左右会从保费，比如说300块一下子增加到1500块美元，根本就不可能，就没有。而且这个本来的 Obamacare 不是像我们的全民健保涵盖范围很广，不是只有一些最基本的，比如说看牙齿它就不包含。那因此呢，这个是民主党说这个不能退让，这个一退让它在城市里面这些，尤其是通常认为拉丁裔跟非洲裔的，通常是支持民主党，就可能票会跑掉，会失望。然后呢，民主党也对于就是说政府的行政权力，因为他们认为川普的权力扩张太大了，现在在最高法院正在讨论这个关税的问题，看起来最高法院的大法官对于总统的扩权是有一点疑虑，因为你影响到国会的权利，所以美国一直都会有这种 check and balance， 也就是说这种所谓的制衡的力量。
而且这一次川普实在是这上来之后啊，太离谱了。就你光是看他全球的这个对等关税，你不觉得很离谱吗？全世界大概也只有少数国家敢反制，中国敢反制，巴西敢反制，然后呢，加拿大跟墨西哥敢跟他对抗，别的国家完全就是啊，大哥说什么就是什么。但是美国的民主党可不是这个样子，所以你看这次4次的选举，纽约市当然是比较前进派的选举，可是，在维吉尼亚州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指标。维吉尼亚州一位前众议员女性，她温和，因为她选举的时候完全不谈反川普，这也蛮特殊的。因为维吉尼亚州其实在靠近华盛顿的都是比较是民主党的票仓，但是在中部南部呢，那是传统的美国的南方，就比较支持共和党，但是呢，他也赢了。所以依照这样的情况下去，美国的政党政治的这个对抗很激烈的，很激烈的。这个台湾的政党政治要学的他让你政府关门可以40天，就是不愿意失去自己的支持者，就是要让你的这个执政做不下去，就是要让你糗，就是要让明年的期中选举他能够至少掌握多数，然后呢，让你跛脚，让你的权利能够受到限制。好，这看起来川普似乎是跛脚定了吗？我们请教左教授。当然，现在大家都很关心政府什么时候会重新开门了，要不然呢，这个感恩节到圣诞节这段期间，要回家过节的这个美国人可能会很苦恼，因为现在已经说已经是要停开这个1500班次，然后呢有6000班次呢是受到这个延误，而且延误的这个时间有多长呢？平均超过200分钟。这是非常可怕的事情。那如果到这个情况如果政府没有开门，到11月14号会这个要砍掉的航班会高达10%，现在只有4%哦。所以当然这个问题大家现在都在等着看，说这个问题这个政府关门的问题要怎么解决。现在据说现在这个不是据说了，就是新闻报道，就是现在美国国会正在整个周末都在开会，从礼拜六、礼拜天要解决什么问题呢？第一个，是不是可以有这个小巴士 mini bus 的这个方法，就是把大家没有争议的部分先让它过关，先让它可以恢复。比如像这个航空管制的问题，它其实航空管制的问题是非常严重，因为第一个当然就不只是班次的问题，而且很多在飞行的这个人或者在航管的人他是超工时的，这个其实都会带来很隐藏的这个风险啊。所以他就说现在是不是把没有争议的部分先让它恢复，不要说因为有争议的部分就卡住所有。这当然是第一个双方在讨论的，但是呢，是现在双方还有一个结没有过去，就是民主党要求说，你一定要把这个 Obamacare 就是这个健保一定要展延1年，才可以让你这个重新开门。那共和党说，你先让政府重新开门，我们再来讨论这个所以两个看起来还相持不下。那川普呢，看起来是自私一分。越搞越麻烦，为什么？因为川普就坚持说，一定要共和党的这个参议员呢，去终止这个所谓的冗长辩论规则。因为本来美国的冗长辩论规则是说，你必须要超过3%的人投票才能够停止辩论。那因为共和党虽然是多数，但他没有3%，所以过不去。但他可以用1/2去修改这规则。可是刚好现在的这个多数党领袖，他原来在竞选多数党领袖的时候，他就是反对的。所以他为了个人的这个信用，他是没有去推动这件事情。虽然川普就不断的施压，所以现在看起来就整个完全3方打劫川普没有提供任何的帮助，然后这个民主党跟共和党仍然卡在那里。那当然，我觉得唯一最有可能是不是就是小巴士先通过那就解决多数的问题，然后把那些核心的问题再慢慢去协商。但整体来讲，其实现在的这个政府关门真正受到伤害的，如果两党比较，当然就是共和党嘛，因为你共和党执政嘛，然后你这个问题是已经影响到很多人的生活，比如像这一个刚刚结束的这个在维吉尼亚州这个纽泽西州还有纽约市的这个选举，他现在看到不只是说民主党获胜了，因为你说像纽泽西州，像这个维吉尼亚州，民主党当选的这个时间也在任当州长的时间也不短哈。那纽约市更不用讲，民主党大本营。可是问题是，它的整个投票风向的改变，比如像这种传统上在郊区的中产阶级，过去都是共和党的坚定的支持者，这一次后来却发现到说，不少这些人都转投民主党了。
因为就是生活费用节节高升，这不是川普 MAGA 当初所承诺给他们的，所以这个会是共和党最大的警讯。共和党自己的支持民众也都转向了吗？我们来请教厉将军。我觉得不管是共和党或者是民主党，现在肥胖的问题好像是美国很重要一个面临国家国民健康必须要处理的一个问题哈。我们从几件事情，好像最近美国的肥胖问题经常上这个媒体的讨论哈。第一个是美国国防部长赫格塞斯大家还记得吗？他把全球的所有美军将领全部召回去，讨论的其中一个很重要一个议题就是说，怎么样让美军减肥哈？你太胖的人不能继续再当美军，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来讲，我们前2天看到美国这个总统川普以一个总统居然去管减肥药，把所有的这种2个药商的巨头叫来哈，这个要求他们将减肥药降价，从1350块砍到245块。这个洛恒诺德公司的 CEO 当场昏倒，我想大家还记得那一幕哈，是不是这个药价被砍太多了，他没有利润，当场昏倒。那第3个就是现在来讲，川普又提说是移民的人不能太胖，我们不得不，原来大家是不能够把它当做一个八卦来看，我觉得这肥胖可能在美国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因为我们都知道，如果说是太过于肥胖的话，可能会影响到心血管的疾病啊，可能会影响到新陈代谢的疾病。那我们现在回头再看美国这次的政府来讲，由于政府停摆造成这个美国老百姓这个不能领取这种所谓的这个食品的这种救济品有将近多少人呢？有将近4700万人呢。美国我们很难想象说，一个美国这么强大的国家，它居然有12.9%的人生活在贫困线下，他必须要领取这些食物营养。大家要知道，我以前曾经有一篇报道讨论过，这个在美国来讲，他们肥胖跟这个他们的贫富是成相等比例的，就是越贫穷的地方，他的肥胖人数会越多。后来他们分析道理是说，因为在贫穷的地方来讲的话，他们可能就是不容易吃到那种健康的食品，只能靠垃圾食物来补充它的热量所以造成他这个肥胖过重。所以我觉得这是美国现在所面临的问题啦。那当然后续来讲，我们看到这个，我认为川普自己本身好像他也不是很好的身材嘛，以他这种79岁的年纪来讲的话，他现在这种身材应该这个也超过 BMI 的一个标准指数尤其是他现在也在打瞌睡。那当初他以这个嘲笑拜登说他是瞌睡乔，现在来讲的话，他也同样被人家用同样日语来做讥笑。那在这种状况下，你难道还要设法去选第3任的总统吗？这确实是让这是美国的民众来讲，必须这个要面对一个很尴尬的一个话题了。而且川普自己也是非常爱吃麦当劳啦。好，我们接下来看到中国大陆呢是已经进入了3航母时代。现在呢，中国大陆的军方确认了这个福建舰呢未来将会常驻在3亚，而什么时候这个舰载机会满编呢？中国大陆的解放军也说，相信不会太久。而现在央视呢也特别介绍了这个空警600。舰载机的一员，他说这个研发团队呢给他起了一个形象昵称叫做哪吒，而且呢开发人员介绍说它不同于歼15T、歼35的机翼垂直折叠，这个空警600的机翼能够扇形折叠，看起来就像是在跳舞一样。因为它是一个预警机，所以它必须要有很大的雷达，所以才造成这样子的一个特殊设计。好，不过呢，这个空警600呢是谁去研发的呢？哇，现在是说了，这个是刚满27岁的刘泽华，他从2023年入职呢，就参与进了空警600的研制，而2年的时间呢，他就已经成为了总师助理哦。另外这个福建舰的设计团队呢，也报道说都是以80后为主的，整个团队都是非常的年轻哦。而现在福建舰为什么会被全球给关注呢？也盘点出了它有几个第一。首先呢，它是第1艘完全自主设计建造的航母，而且它也是全球第1艘综合电力系统航母，并且呢，它是第1艘5代电机磁弹射航母，从冷态启动到全功率运行呢，仅需要15分钟，而且它也是第1艘氮化镓雷达预警机航母，空警600的氮化镓双段
双波段数字正达雷达呢，对于隐身目标的稳定探测距离达到了400公里以上，并且它是第一艘全功能甲板作业系统航母，3条电磁弹射轨道，24小时内可以出动这个舰载机是160到180架次，而且呢，它还可以实现航母作战体系超饱和，复合打击模式呢，使攻防半径超过2000公里，而它进入了3航母时代，拥有常态化远洋存在的战略底气。不过说到这个电磁弹射啊，其实之前川普是非常嫌弃的。他认为呢，这个是很多的 bug， 但是啊，根据美方的公布数据呢，实际航母试验过程中呢，连续弹射无故障次数呢，仅达到要求的1/10，而这个福建舰使用的电磁弹射装置能量的利用率可以达到70%至80%哦，福特号仅有60%到70%，也难怪为什么它能够就是超越美国的舰艇吗？不过我们来看到，继福建号之后呢，难道接下来中国大陆就要去发展这个核动力航母了吗？军事专家说呢，接下来还不急啦。大陆呢，下一代的航母排水量将达到10万吨以上，但是短期内呢，仍会去优先发展常规动力航母，而并非是核动力航母的。不过呢，美军呢现在也是积极的在提防哦。CNN 就指出啊，过去5年来，中国已经大规模的扩建导弹生产相关设施，这个建筑面积呢是达到了逾200万平方米。而这不断扩张的设施当中呢，出现了武器研发的相关新塔楼、掩体还有护体，在某些情况下甚至可以去看到导弹内部。那现在中国大陆的武器开发啊是如海啸般来袭，那美国能不能够跟得上呢？现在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中时的报道，说呢，中国已经将武器发展计划扩增到了令人惊叹的程度，大量推出新型导弹啊、地面战斗系统，还有舰艇，并且大幅扩充陆海空核武发射平台，全都到位的战略核三角。好，现在中国的实力大家都看到了，那么美国似乎也有所警惕喽。传出啊，这个关岛要拼成为美国的第51州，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关岛啊，现在虽然是美国，但是它并不属于美国本土，居民也是没有投票权的。但是《华尔街日报》报道，就是现在美中的竞争加剧，所以美国是积极的将关岛打造成一个太平洋安全战略枢纽之际。关岛的居民也掀起了一场可能影响美国在该区军事战略与外交立场的定位运动，是成为美国第51州还是独立建国呢？最重要的是啊，这个如果只要在关岛成为第51州的话，就代表说攻击关岛就等同于去攻击美国本土，这是不是代表说呢，在中国大陆的崛起之下，美国真的担心了呢？我们请教杨教授。各位，在11月5号，大陆习近平主席就等于是正式的主持福建舰的入列服役的这个仪式。可是各位知道吗？其实同一天呢，不只是福建舰，总共有包含7艘大陆的海军的水面舰、福建舰，还有呢1艘075的2栖攻击舰、1艘055的大驱、2艘052D 的驱逐舰。1艘903A 的综合补给舰，1艘远洋侦察船。总共中国大陆现在海军呢，大概有357艘水面舰，中间大概超过140艘的150艘是作战舰。那这已经总数超越美国的海军了，而美国必须要部署7大洋，全世界超过750个海外的基地，中间海军基地基本上其实要占1/3，所以以现在中国大陆的军舰，尤其大概都是这15年来心像下饺子一样在下的，而且在整个技术上已经不逊色于美国。你看这次福建舰就是如此，它除了不是核子动力之外，它跟这个福特号，也就是这一次川普来的在日本他所登上那艘航空母舰，其实相距不是也太远，那只不过是在就是吨数上，一个是10万吨，一个是8万吨，但是呢，在电磁弹射上，它比福特号还要厉害，因为歼35就直接在福特号在这个福建线上面做弹射成功，而美国的 F-35还没有办法这么做，所以在武器上其实至少在这个区域西太平洋，我觉得中美之间的军力平衡现在已经很清楚，现在已经很清楚，至少美国在这个地方已经不像是1996年我们那个时候这个飞弹危机的时候，
北方是独立号，南方是迷你之号，然后呢分别在两边。现在可能倒过来变成是中国大陆解放军的2艘航空母舰了。未来的情况可能会这样出现，也不一定。那因此呢，在整个西太平洋，中美的军力平衡变化。那第二个我讲的就是说，它现在已经进入到大国的核武对抗，因为双方都有核子武器。中国大陆93阅兵的时候所展现出来陆基、海基、空基的洲际弹道飞弹都已经很清楚，所以一旦进入到的大国核武对抗的时候呢，川普这边也说要进行核测试或者是核演习。日本跟韩国也跟美国要求说我们要有核潜舰，这个态势已经很清楚了。大国核武对抗有3个东西：第一个军事竞赛，第二个会避免直接的交战，因为会变成核武大战；第三个延伸出来的可能会增加代理战争。那各位有没有听懂？美中现在如果变成大国核武对抗，军事竞赛是一回事，那他们会避免直接交战呢？所以一大堆人说啊，美国会军事来援助台湾，在大国核武对抗的逻辑之下，这个会避免的，不会出现的。但是呢，会去专注在一个代理战争。我们会成为战场，会不会成为？大家就要敲敲桌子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加一个第一。这除了这7个以外，还有一个第一，是第1艘能够弹射无人机的航空母舰。这个就很重要了。为什么？因为按照这个大陆来讲，93阅兵的时候，它展示了一款无人机，我们都以为是攻击11，后来大家仔细一看，它那架飞机的翅膀是可以折叠的，所以他们现在正式命名叫攻击21。那合理来讲，既然可以折叠的话，应该是可以应该是准备当做航母的舰载机来使用。那我们合理来推测，它应该就是放在这个所谓福建号上面。那为什么这个福建号是可以弹射可以弹射无人机，但是美国的福特号或者其他的尼米兹号都不能做这种弹射呢？因为蒸汽弹射来讲的话，这个无人机我们来讲的话，因为它没有人，它的重量会比较轻。那如果说你用蒸汽弹射没办法控制这个力道来讲的话，弹射出去，这无人机可能会被解体了，力量太大把它弹散掉了。那电磁弹射它的优点就是它可以控制力道的大小，重的像空警600它可以弹射，轻的它也可以弹射无人机。那弹射攻击21这款无人机在海战的时候有多重要呢？第一个来讲，它当无人，又是隐身式所以为什么我们后面有讲它的这种飞行距离可以到4000公里，也就是它攻击距离可以到这个200公里那么远。那一般美国航空母舰如果按照它舰载机 F-18的话，大概了不起，大概400-500公里是它的作战半径。但是如果用无人机的话，我可以就深入到2000公里之外，就对你来实施打击。这也就是为什么这次的这种福建号航母会选在11月5号实施成军典礼。11月5号是什么日子呢？大家都在推测原来大家推测是不是在这个10月1号或哪一天？11月5号是1960年的时候，大陆第一枚这个弹道导弹叫东风1号试射成功的日子。从那天开始，大概就是其他国家，因为我有弹道导弹包括那时候2弹1星，2弹就核弹跟弹道导弹，1星就是这个太空卫星嘛，发展成功，当然对整个国力来讲增加很大。然后也造成其他国家不再像以前满清时代，人家敢随便的西洋这些西洋人随便的这种欺负中国人，所以那天来讲是对中国来讲是很重要一个日子。那这次航母成军，我觉得也代表着意义上面，从原来的一个黄水海军走向近海海军，现在走向远洋海军的时代到来。所以我觉得福建号成军对这个大陆来讲是一个跨时代一个进步，也代表中国的海权时代即将来临绝对不是在像以前只有英国啦、美国霸占的全球的这种海权时代，那已经没落了中国也跟着将来这艘福建号的航母，它可以不只是在西太平洋，它可以到东太平洋，可以到太平洋，甚至于可以到大西洋去遂行它的战略任务。影响力可以说是越来越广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现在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福建舰呢，它是在这个以三亚为它的基地，所以就可以看出来它未来主要的目的呢，
它主要的目标对象呢，还是在第一岛链、第二岛链特别是第二岛链哦。那因为它这边主要是针对南海，然后从南海出来，当然从第一岛链就穿过第一岛链进入第二岛链，所以它未来会不会在这个台海战事上只投入这个台海战事呢？一般的推测认为说，它主要还是最有可能的路径是移动到台湾的东边。等于是阻挡这个可能前来驰援台湾的这个美军的这个舰艇，所以大概是未来它的一个路径会是这样子。那当然，虽然它的这个设备是它这个电磁弹射，当然是非常先进的一个设置哦。